大家好，我叫王欣怡，我感冒了，在这打针。到哪打针去？在医院。感冒了好几天，这是第3天了打针。年少的狠话不再天空的海鸥先走开。来不？痛没扎的？没扎是吧？没扎就不疼是吧？没吵架，打给他妈妈。啊，对。哎呦，真乖哦，你妈表扬表扬。看看，俺没哭。哎，真棒。等到他姐姐在课上穿的旗袍。等到回了家，等到说我也没哭也没闹，奶奶。哎呦，你听话。看看姐姐，姐姐真漂亮。你看，说咳嗽，咳嗽很。没有很。不呗，吐来这个。这他咳嗽都给配这个吐的。今天不修理。好了，快去了，好了。你看一针扎上了多好看。好了，这都好大了，知道吧？对完了。好了，快来，勇敢。行了，这样好了啊，王心怡。来吧，记录着点。走啊，这回记好了。走了，这回好了。好了。你可好小心着嘛。还是疼。你想那是肉，它能不疼吗？它不会不疼的，那是肉。还是疼啊！我的乖乖，它扎的还能不疼吗？那是给它治上。无话。慢点，奶奶给你拍。做好无话哈。哎呦，我的嘞！这回自己拿着。哦，还都自己拿着了。这香的是来着。还有才打了1瓶呢，打了最后1针了吧？还有吧？哦，念个三字经吧，小杨。三字亲人之助，性本善，相近，习相远。苟不教，性乃迁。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昔孟母，择邻处，子不学，断机杼。窦燕山，有一方，教五子，名俱扬。哟，完了。真嫩。疼没事了？不疼，你针了之后吧，给啥的好疼。不好了。你这玩叫人那个小事，哦。有吧？有了，回家了。